北京的新冠肺炎疫情还在持续的恶化当中。根据当地官方卫健委通报，19号新增确诊22例，累积9天，北京新增的本土病例多达了205例。不但连日来已经对北京市民进行大规模的检测，20号范围再扩大。包括了所有的快递外送人员都要进行核酸检测才能够上路，甚至在18号下午，北京突然变天了，暴风雨夹杂着冰雹肆虐，天气非常的恶劣。但是尽管如此北京市民也只能够乖乖的在户外排队配合检测。北京爆发第2波疫情，当局扩大社区筛检，就算狂风暴雨来袭，冰雹一直打下来，北京民众只能手撑一把伞，忍受风吹雨打，排队等待筛检。Looks very much like it's of human origin. This could have been a breach of the species barrier again, and I don't think the evidence quite points to that. 北京这波疫情，世卫组织专家认为病毒源头10之8九来自人类。中国流行病学专家吴尊友则说，北京以外的人或物把病毒带到新发地。其他专家说，距离疫情控制还远得很。只有领导层才会去轮流上班，所以说大部分基本上90%的员工都回家。英国专家也说，如果病毒株来自欧洲，验证了疫情全球大流行的趋势，北京下令民众如果离京要核酸检测阴性才行。各个地方呢也不应该再针对这样的人员呢出台一些或者是设置一些限制性的措施。很多准备离开北京的旅客到了机场才发现走不了，因为目的地城市有了新的入境要求。北京新一波疫情让民众生活大乱，疫情控制也还在摸黑期。综合报道。新冠肺炎疫情全球延烧，虽然不少的国家逐步解封了，但是19号全球的通报新增15万染疫也创下了单日新高。世界卫生组织警告，全球的疫情已经进入了新的危险阶段。而美国更疑似爆发了第2波疫情，全美的确诊人数已经超过了220万，死亡人数也逼近了12万，有超过20周确诊人数都在增加当中。另外，自然医学期刊也发表了最新研究，表示不管是有症状或者是无症状的患者，体内的抗体最多呢只能够维持2到3个月。疫情持续在美国扩散，超过20周确诊人数都在增加，还有8周的7日平均新增确诊数创下新高，其中佛州、亚利桑那州跟加州单日新增病例数都破纪录。第2波疫情来势汹汹，苹果公司再度关闭美国境内11家门市，不少体育赛事也持续停办。And if we're going to continue to open up and not open up safely, we're going to continue to see increased cases. 专家呼吁解封不能贪快，因为不止美国，全球19号也新增15万例确诊，创单日新高，其中将近1半病例来自美洲，很高比例来自南亚跟中东。世界卫生组织警告，全球疫情加速蔓延，已进入新的危险阶段。The world is in a new and dangerous phase.Many people are understandably fed up with being at home, but the virus is still spreading fast. 同时间，《自然医学期刊》也发表最新研究，人体感染新冠病毒痊愈之后，体内抗体大多只能维持2到3个月，尤其无症状感染者，抗体维持時間会更短。無症状の人の方が免疫の反応が弱いとしています。这项研究显示，想借由群体感染达到免疫效果，可能不是明智之举。考虑发放免疫护照的国家，也要衡量风险，继续落实公卫措施才是上策。王宇维编译。澳洲最近跟中国大陆因为调查武汉肺炎的问题关系非常的紧张，没有想到就在19号，澳洲总理莫里森出面表示，澳洲近来持续的遭到外国政府大规模的网络骇客攻击，而遭到攻击的对象遍及政府单位、公共服务还有企业。尽管莫里森没有点名是谁，但是中国大陆却是主动的跳出来说这件事情跟他们没有关系，也被外界质疑是对号入座。澳洲总理莫里森19号召开记者会，表示澳洲正遭受大规模的网络攻击。Based on advice provided to me by our cyber experts, Australian organisations are currently being targeted by a sophisticated state-based cyber actor.这场网络攻击已经持续好几个月，范围遍及政府单位、公共服务机构以及企业，幸好没有造成大规模个资外泄。尽管莫里森没有点名，不过澳洲广播公司引述政府匿名官员的话说，
他们相信幕后黑手就是中国。中国外交部战狼发言人赵立坚也立刻跳出来对号入座。我们历来坚决反对依法打击一切形式的网络黑客攻击行为。智库澳洲战略政策研究所公开点名，一切都是中国幕后操作。Well, this is another form of Communist Party bullying. 不过赵立坚也强硬回批，该机构对中国的攻击指责完全没有事实依据，纯属一派胡言。澳洲因为坚持国际独立调查武汉肺炎，跟中国关系十分紧绷。中国对澳洲大麦加征关税，禁止澳洲牛肉进口，企图逼迫澳洲就范。不过，澳洲外交部长潘安也警告，中国趁武汉肺炎全球大流行制造假讯息，已经威胁全球的民主政治。李夏斌。